你好，你叫什么名字？你是哪国人？你的序号是多少？好，现在开始第1到3题，每题你会听到一段话，请在低声后复述这段话。现在开始第1题。1、读书不仅会使人增长知识，还能让人感到浑身充满了一股力量。这种力量可以激励你不断前进，不断成长。通过读书，你往往可以发现自己身上的不足之处，这能促使你不断改正错误，摆正自己前进的方向。所以，书是我们的良师益友。2、有人养了一只鹰，一天，他想训练鹰的飞翔能力，但那只鹰惧怕天空的高度，紧紧抓着树枝不放。那人为此愁眉不展。后来，他听从别人的建议，把树枝砍断了。鹰扑棱了2下后，腾空而起。其实，我们心中都有双翅膀，但为了安全和舒适，我们习惯了固守在自己的领域里，从而失去了探寻精彩世界的能力。当那根树枝被斩断后，我们才发现，原来自己也能飞翔。3、
变色龙没有固定的颜色，当它守在草丛中或树枝上捕捉食物时，它身体表面的颜色就会变得和草或者树叶的颜色一样。当它在地上爬行时，又会变成和泥土差不多的颜色。它这样变来变去，一是为了捕食时让猎物不易觉察到它，二是为了保护自己不被其他凶猛的动物发觉。好，现在开始准备第4到6题，可以在试卷上写提纲，准备时间为10分钟。
准备时间结束，现在开始朗读第4题。第4题结束，现在开始回答第5题。第5题结束，现在开始回答第6题。
好，考试现在结束，谢谢你。